亲近自然，分享渔业。大家好，我今天下午又来到湖边钓鱼，今天的风比较大，我还是想在这个岸边来逗钓这个鲈鱼。上次我在这里跑钓了2个大的鲈鱼，我再次来挑战这个鲈鱼。我今天再次来试一下，看看今天有没有收获。好的，我们开始今天的做钓。
看一下这个鱼有多长，15英寸多一点，哎，不错，15英寸，15英寸多一点，15英寸半的样子。OK， OK， 这张相片，这个15英寸的鲈鱼，哎，好漂亮！哇，今天终于把风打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了啊！今天出来钓了1个鲈鱼，其实钓了2个，有1个也跑掉了。钓了几个，有2个太阳。好，差不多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，下次再见。拜拜。